地方就180公里，开车的话是2个小时多一点，高铁38分钟，70多块钱。德惠是一座由火车建筑的城市，这里因为火车而发展，这里也有人坐着火车离开。对于很多人来说，这里是回不去的浪浪山，而我们只是过客，更钟情于这里的烧烤。德惠是个县级市，归长春管，烧烤是挺出名的，好多长春的人呢开车都要到德惠来吃烧烤。好，几个人啊？仨。来过，我前天来的。德惠的串是真便宜啊、哦，1.5块1.5块，都是牛肉，冰柜里放着。肥瘦10个，胸口10个，腰子5个，小腰子。嗯，豆腐。长春宝春家吃的是拿牙签抓的，一串一串的。土口尝了一下，挺好吃的，挺鲜的。这要半开啊，我以为是站着吃的呢。和我们在宝春家吃的那个感觉不一样，它这个鸡汤味比较浓，你知道吗？都不知道是啥，反正都是他家特色。不给你上串了，上啥了？不让我。好吃吗？好吃。那跟你家楼下那小地摊儿有点完全不一样，比我们楼下的地摊便宜，还比我们的好吃，肉的品质好。刚才大姐让我拍他们冰箱里，他家只卖牛肉，胸口。我那天吃那个烤肉，那个没烤透，特别肥。这个才多好，烤透了，油滋滋的，好吃，好弹，肥吗？不肥，好弹，好吃，真的好吃。你尝尝，虽然吃不过。这是肥瘦是吧？对，这几个都是肥瘦，10个起，串儿得便宜，1.5块1串，真好。土豆片，1块钱一串。我们吃过两种烤土豆片，在东北吃烧烤，一种就是那种成板的，土豆片切得厚一点，然后成板烤，上面给你撒上料，你就是点的时候那是一板是多少钱。现在大多数都是按串点的，目前他家的串我都挺喜欢吃。那是十个肉进去吗？它都是10个起这种小串，肉筋上也带个肥油，这个就稍微难咬一点，但是味道不一样。黄石蛋，这个、都可以在上面加热一下。它这个石蛋做的特别的，就是很扎实。烤的我觉得没有那个炒的好吃，这个适合炒。对，这个烤的就一般。它切的块儿，你说它里面太厚了，一点味都不进。用炒的好吃，反击。那面包来，哎呦我去，这面包这么大。这东北烤面包，好多是撒糖，有的是单刷蜂蜜，有的是蜂蜜加糖，好吃好吃，鲜奶。它那个鸡肉肠是一根肠切成了两半，串真好吃，火候控制也挺好，味道吧，我俩口味重一点点，就是我觉得也有一点点淡，但是无所谓，肉的品质真的好，它其他的料挺香的，就缺点盐，缺盐是我们自己的事儿，别人没关系。我们口味太重了，我们吃完了一共花了133块钱，他家的东西确实很便宜，然后肉的品质非常的好。那大姐说可能还等我们还吃点别的啊，过来一趟，吃完之后我们再回长春看吃不吃了，要吃我们就排，不吃就到此结尾。好了，我们走，拜拜，先拜拜。